好之后，夹好之后呢，轻轻的抻平，不要拉，不要这样拉，也不要这样拉，就这样抻平就行。然后就这样慢慢踩，换一个。等会儿。就是我们就这样，不要用力，不要这样拉，也不要这样拉，我们就这样，就是手。你试一个拉的效果。你看啊，如果我拉一下啊，就这样拉着来缝。好，走一个然后不后边不拉，就这样，就轻轻的展开就行，就扶着它，不需要用力，不需要用力。拉的位置看见没有？你看不拉的这一面很平，在拉的这个位置，它就成这个样子了。我这样拉的情况下，它会变成这个样子；不拉的情况，后边都没有拉，是平的，能看得出来吗？是平。能。啊，就是往两边拉的情况下，它会成这个样子。但是呢，我不拉它，不要用力去缝它，就是很平。